今天难得提早下班，然后我今天要去吃一间热狗堡店，在中山站这边。我今天要去吃的热狗堡店叫做 Alpha Dogs， 位置就在于中山捷运站的四丰街49巷18号2楼。这边很多老宅，还有古着店，还有一些汽车音响之类的，还有咖啡店。很多玩摄影的朋友都会过来拍个照，也可以当作是练习街拍的好地方。店里面采用大量的黄蓝白配色，美式又带点复古，用餐空间宽敞又干净，我整个超喜欢。最帅的是还有美漫可以看。我点了一个老莫肉酱热狗堡，然后搭配套餐。然后再加一杯店员推荐的咸焦糖花生奶昔。热狗堡上来的时候看起来超可口，上面有墨西哥辣椒、肉酱，还有焦糖化的洋葱。这个时候我已经饿翻了。一口咬下去，真的没有让我失望啊，超级好吃啊！原本想咬第二口，可是上面的料实在太多了，就直接先把焦糖化的洋葱吃掉。没想到焦糖化的洋葱也非常的好吃啊！这间店真的是推啊，不管是带朋友来还是带另外一半来，绝对不会漏气的。这个奶昔也是好喝到爆炸，薯条也是相当的好吃，就是跟外面的薯条不一样。吃饱之后，我打算去成品找一本书。这几天我朋友有推一本叫做《莫斯科绅士》的书，然后到了现场，店员跟我说剩一本，那我就毫不犹豫的买了。买完书，我到了附近的一家冰店，这间冰店叫做霍氏甜品。因为这几天太热了，想说吃个冰来消暑消暑。我点了一个抹茶冰，还不错吃。如果放假不知道要去哪里的话，可以到中山站这边来走走。好啦，今天就到这边，拜拜。